好，刘胖胖。现在在我手上呢，是我最近买的一个小东西，就是这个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这一个产品基本上说起来也是还蛮简单的，它就是 Chromecast 嘛，然后它这一次整合了 Google TV 的功能。以往的话，它就是要跟手机做联动才能使用。有这个 Google TV 在里面之后呢，它就是内建的 Android TV 的作业系统在里面，所以说它只要把它插在你的电视上面，你的电视就变成 Google TV， 就是 Android TV 的一个作业系统。所以这种产品它其实就蛮适合那种家里你有 HDMI， 然后或者是说你的电视本身不是 Android TV 系统，可能比如说是像 LG 的它是 WebOS 啊，或者是像三星它的电视是 Tizen。虽然 WebOS 跟 Tizen 它其实我觉得已经蛮完整的，但是可能某一些功能你还是会想要用 Android TV 的话，那其实就可以透过这个东西插上去之后，那你的电视等于变成双系统，这样其实也是蛮方便的。好，那总之这大概就是这样一个东西。那这一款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它在台湾其实还没有上市，短期内也不确定会不会上市。那我这个等于是透过代购，算是水货买进来，那它的价格大概比直接美金这样换算过来稍微贵一点点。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到网络上面去搜寻一下这样子。那首先我们一样先从包装上面来看起。这一次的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它有3种颜色，那我买的是其中的白色的款式。那盒装上面就可以看到，你的产品的颜色是什么，它的包装就会跟着不一样。底下就是它有经过它认证的这个影音平台在下面，包括主流的，像是台湾人常用的 YouTube 啊，然后 Netflix 啊，然后听音乐用的 Spotify 啊，然后 Disney Plus 啊，或者是比如说葫芦也是蛮大的。有一些平台可能是比较 for 美国用户那边比较常使用的啦，那台湾这边的话，可能就是我刚刚点出来那些是比较常用的。但是其实这种东西的好处就是，它就跟智慧型手机一样，你可以去里面的它的软体商店，你要看什么你就去下载就对了。然后这款在视讯规格的部分，它也支援到了 4K HDR， 所以算是蛮完整、蛮主流的一个规格。那详细的一些画面啊、音效设定，我们等一下接上去之后，我们再来从界面跟大家讲。然后盒装的背面就可以看到它的接法大概就是这样，就是直接一端插在你的电视上面的 HDMI， 然后这边是一个电源线。然后这一次因为它有内建这个电视的系统，所以它有多一个遥控器，大概是这样。那我们把它打开吧。盒装打开可以看到配件盒其实都收纳的还蛮整齐的。其中一个盒子里面呢，就是这一次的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的本体，然后它包装在一个这种布套里面，质感蛮好的。那我们等一下再回来看它本体，然后有一个说明书在这边，然后这个盒子里面呢就是它的遥控器。那我们等一下也再来看这个遥控器，然后底下这边呢就是它的充电器、充电线，然后旁边这边还有送2个电池，它是 3A 的电池，4号电池。充电线的部分呢是 A to C 的，然后收纳在里面，它有用这个塑胶的扣子把它扣住，就是收得还蛮整齐的。然后这颗小充电器它的规格是 7.5 瓦，5伏 1.5A 的。送的这个电池呢，虽然我觉得也蛮无聊的，但是还是跟大家分享一下。一般外面应该是买不到这个电池啦，就是全白的，有没有看到它的包装是全白的，很有 Google 的风格。然后上面有这个 Google 的字样 ，Not for sale 在下面这边可以看到，它就是 Google 的电池，也是蛮漂亮的。接着来看到这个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它的产品的本体，它其实就是一个消光的塑胶材质，然后它有连着一个HDMI 的线，它是连在上面的。然后电源线呢，就是从底部这边这个 Type C 这边插着，然后接法就像刚刚包装盒里面讲的。就一边插在电视上，然后另一边插电，这样子其实很简单。然后遥控器的部分也是这种简约的设计。那这个遥控器的材质，它本身是用这种消光的塑胶，个人觉得应该是不太会容易很快的变得有那种脏脏旧旧的感觉。消光的表面呢，也比较不会沾指纹。有些它可能会做镜面材质，那就比较容易沾指纹，在保养上面就会比较麻烦一点。它这种材质比起像什么皮革漆那些啊，它可能也比较不会咬那个油污，然后皮革漆我们也知道用久了之后它可能会有裂化的问题，这个的话应该这种材质也比较不容易发生，它就是比较单纯的一个塑胶材质，我觉得反而是蛮好的。
按键的部分，最上面这边有一个圆盘，它是一个4项按键，然后中央这个键是确定键，然后返回键、Google 助理键、首页键，然后这个是一键静音键，然后有 YouTube 跟 Netflix 的快捷键，然后电源键，中间有一个语音控制的麦克风，然后这个是可以切换讯源输入的一个切换键。音量键的部分呢，则是坐在遥控器的侧面这边。那整个手感我觉得还是蛮舒服的，然后重量也不会很重。按键的软硬程度，我觉得算是适中，然后偏软一点点，所以按压的时候其实不会太费力。然后每一颗按键它按下去的时候都会有这种咔嗒咔嗒的声音，我觉得搭配上它这种偏软然后带 Q 一点的这种手感，我觉得整个按键遥控器给人的感觉还是蛮好的。然后最顶部这边可以看到红外线的发射孔，所以说它其实也是可以去跟电视去做一个联动，除了可以透过 HDMI 来控制电视的一些功能之外，包括比如说像音量啊，或者是你切换讯源这个，它其实都是可以跟随你不同的电视品牌去做不同的设定档，你就可以直接用这个遥控器来控制电视。这个我们后面会再示范给大家看。那除了可以用遥控器来做控制之外呢，它也跟所有的 Android TV 的电视一样，你可以在手机里面去安装这个 Android TV 的 App， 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界面。这个界面你就可以像是这个盘，就是像遥控器上面这一个圆环的区域，你就可以去控制选项啊，按确认。上面这个就是语音的按键，甚至你比如说你在打字，你有打字的需求，你用遥控器它可能要选这个按键不是很好选，那你也可以透过手机内建的键盘，然后这样子隔空输入文字到画面里面，也是蛮方便的。好，那现在呢，我已经把它安装上去了。那首先我们第一次使用就要来做一个初始化的设定，那就按照萤幕上面的提示步骤来一步一步做下去。选择源这边呢，最下面就有繁体中文。然后这个部分，如果你有 Google Home 的应用程式的话，你可以透过手机来扫它旁边这个 QR code， 它会有一个比较快速的一个设定的流程。在连上 WiFi 跟输入完账号之后，登入 Google 之后呢，就继续往下走，基本上全部都接受。这边呢，可以去选择你要预载的一些应用程式。这边的选择其实不太重要，因为就算你这边没有选，之后呢，也可以进到电视里面，可以直接再去后续做安装。那你在这边选择安装的，你进到电视里面不想要了，你也可以把它卸载掉。所以其实选或不选都无所谓。接着就是来设定这支遥控器的部分，它这边已经有辨识到我的电视是 LG 的电视，所以我这边可以直接按继续就往下。那如果我要手动设定的话呢，旁边这边有个变更设定，给它按进去，然后它就有各种选项，你就可以按照它的指示来走。接着它就会开始安装一些相关的东西。安装完之后，整个设定呢也就完成了，其实还蛮简单的。进去之后呢，就可以看到这个是 Android TV 10的一个主界面。整个界面的风格其实跟 Android TV 9是差不多的，但是在一些细节的安排上，比如说最上面这一列，就是 Android 9没有的。操作逻辑其实很类似啦，就是这样往下，你可以选择不同的类别、不同的应用清单这样子，然后往横向的话，就是可以去选择内容，基本上就是跟之前的 Android TV 9其实差不多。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设定选单的部分。首先是这个 HDMI CEC 的功能，就是可以让你用这一支 Chromecast 的遥控器来遥控你家的电视。像我现在都已经配对好了一个状况下呢，所以我可以按侧边的这个音量键，就可以直接控制电视的音量键。那如果有一些功能没有对应到，像是这个切换输入讯源的按键没有对应到，那我们可以去另一个地方去给它手动新增。好，我们到这边遥控器与配件的设定这边，然后点进去就可以去设定。它 CEC 这边没办法控制，那我们就把它切换到红外线这边，好，它这边就可以去做对应了。所以基本上，如果品牌有支援到的话，那之后如果你都是以这个 Chromecast 的 Android TV 来做主要的收看来源的话，那其实你就只要透过这一个遥控器，你就可以完成开机、关机啊、音量调整、讯源的一个切换，或者是静音啊，都可以用这个遥控器去做绝大多数的基本操作，就是还蛮方便的。在显示的地方呢，可以看到它有一个所谓游戏模式，然后解析度的部分最高可以支援到 4K 60Hz。音效方面点进去可以看到它
会自动去判别你的电视支援哪些格式。那当然你也可以手动去做选择，它也会把电视本身支援的项目列出来，然后不支援的就把它放在最下面这边不支援的格式。像我这台电视它有支援这个杜比全景声跟2个杜比 Digital 跟杜比的 Digital Plus 都有。那你就可以手动选择你要开哪些关哪些，或者是比较简单的话，你就自动把它开下去，那你就不用去做手动的选择，也是比较轻松一点。那这边也可以去看到它的剩余的储存空间，还没有安装任何的额外的应用程式的情况下，它还剩下大概 4.5GB 的空间，就给大家参考一下。然后刚刚有提过应用程式的部分，如果你前面没有选到，或者是你多选了，像 Prime Video 这边，我觉得我不会去用它，那我就可以到这边来把它解除安装掉。然后我自己常看动画片，所以呢，我就会去安装巴哈姆特的动画风。那这个我之前有安装过，所以可以看到它出现在这边，我就直接去安装它就好了。接下来讲一下整体使用的一个体验的感觉。首先是它的开机速度，我们来做一个测试。好，它现在是关机的状态，我们把它开机。可以看到，其实速度我觉得还算是不错的。然后刚刚其实大家应该也已经看到了，就是它的一个选单操作，我觉得也算是蛮流畅的。然后我们来看看它的播放的品质。首先我们先来看 Netflix。那 Netflix 呢，基本上界面就跟一般如果你有在电视上面看过 Netflix， 基本上就是那样啦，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那我们来播播看，来播一个新的王冠好了。我声音的部分都关掉了，因为声音比较容易碰到版权的问题，所以我们就先看一下画质。可以看到整个速度啊，还有画质其实都还蛮不错的。接下来播了《鬼灭之刃》来看看。其实整个感觉也是蛮好的。那我们接着来看 YouTube， 直接我们现在在 Netflix 里面嘛，我们直接透过遥控器的热键来开 YouTube， 点一下它就直接切过去。其实速度还蛮快的，我觉得这个也是蛮好的一个地方。然后这边有提示，长按这个中心键，它就可以看到影片的一个资讯。如果我要再跳回 Netflix， 就直接再按一下 Netflix 了。它就直接跳回去，速度也都是很快，所以你要在这2个平台之间去做快速的切换，我觉得是很有效率的。那我们也是随便在 YouTube 这边点一个来看看，然后基本上播放的品质跟流畅度也都是很好。那如果你要输入文字啊，例如说我要来搜寻一个影片的话，你也是可以用方向键来输入文字，或者是说你也可以用语音输入。例如说我在这边直接讲《鬼灭之刃》，它就会直接帮你搜寻出来。那如果要说整个选单里面有哪些地方我觉得比较可惜的，我觉得有2个。第一个是它的多工，我觉得可以再做得更好一点，包括像是我如果今天在看 YouTube 影片，然后我想要跳回桌面一下，或者是说离开桌面，或者是开启其他的应用的时候，它没有办法用子母画面的方式来像 YouTube 一样，把一个小画面缩在底下去做一个多应用之间的切换，它就是一定要跳出这样子。另外一个就是说，我要做选单设定的时候，必须要切到最外层。影片看到一半的时候，我如果想要做设定，理想上面的话，它应该是会有一个选单，我可以直接在里面，比如说我要切画面的画质设定啊，或者是音讯设定之类的时候，如果我可以直接在应用里面直接有弹一个快选选单出来，可以让我做设定，那个是最好的。可是目前的话呢，我就必须一定是要回到最外层，那在操作上面也会比较繁琐一点。另外一个缺点是，我觉得它的 Google 语音助理在跟应用程式的整合度上面，我觉得还没有说很好。例如说，我如果在最外层开启 Google 助理去搜寻我要的影片，例如说我们同样以《鬼灭之刃》来做例子好了，我这边开启语音助理，播放《鬼灭之刃》，结果呢，它只有 YouTube 的内容。
那它如果可以去同步去搜寻这一些串流平台的一些内容，我觉得这个整合度应该还是可以再做得更好一点。那现在的话，就是说消费者要自己去选择你要的应用程式，甚至你看像这一个选单里面啊，我还没有办法做语音搜寻，变成我一定要慢慢的打字。总之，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再改进的地方。那当然，你也可以在设定里面这个遥控器与配件的地方，你也可以去连接你的蓝牙键盘、蓝牙滑鼠。这样子的话，你在输入文字或是点选一些选项上面呢，可能又会再更方便一点。好，那这边呢就是简单带大家来看过一遍这个 Chromecast with Google TV 它的盒装啊，还有它的一些功能，还有它的一些简单的实测，包括反应速度那些的。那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的话，也都可以在留言处提出来，大家一起讨论一下。好，那这次影片呢就到这边，我是刘胖胖，我们下次见，拜拜。